思文直播。小姐姐，你好漂亮啊！漂亮啊！谢谢。老师，我想从这边开始我们的直播，能不能麻烦您搬一个那个充气沙发到这个位置？就放在这儿就行，就冲着外面。对，然后我进来之后，你们该撤走就可以撤走。试一下。亲爱的旅客们，大家好，下一站张派音乐嘉年华。我其实挺期待诗文今天的这个市集的，因为我觉得昨天的采访有很多，我觉得是题面有问题嘛，所以我就觉得呢，他市集应该表现的如果也很亮眼，我们其实对他专业能力我们是很认可的，所以就很期待他在这个方面有所展现。对。你为什么会选择这个课题？为什么不选新闻？我就是想破一下。想破一下。但是你会觉得做那个新闻，我觉得很适合你啊，就是有舒展的。我感觉我以后可能有很长时间做新闻，但是如果把自己定死在新闻这条路里，我往外跳的机会很少。对。所以我想借着有这么多机会可以试，先把所有的形态都试一遍。就算最后完成的没有那么好，但至少我还年轻，就可以试个错，尝试一下，有试错空间。这是难得的尝试的机会。还有最后1分钟。好，来了，站起来。张派快乐市集。再来一次。亲爱的旅客朋友们，大家好！下一站张 Park 快乐市集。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腾讯视频的张 Park 音乐嘉年华的 Bounce 市集。我是今天的情绪探索官。今天我将会在这儿给大家带来一场情绪的探索之旅。我是情绪探索官诗文，大家也可以叫我小张。这个开场不错，不错，这么有质感。那么首先，我们来到 Bounce 市集的门口。这次腾讯视频的张 Park 音乐节作为一场非常不一样的音乐节，选址也不太一样。它是在青岛流亭机场一个废弃的停机坪里，所以今天我们的探索之旅就叫做情绪的飞机探索之旅。我可以看到已经有炫酷的大屏和艺人的粉丝们就位了。这个市集给大家准备了很多的小惊喜，我先来提前给大家剧透一下啊，比如说什么。腾讯视频出品的剧集周边免费领 ，CP 撒糖免费看，综艺的周边免费骑，还有各种各样的艺术家和互动的小游戏，等什么？赶紧走起来吧！哎，诗文这身衣服真是很加分。诗文每次到外景，他会调换出来他不同的一个状态，我觉得这个是非常厉害的。状态其实是对的，就作为观众来说是舒服的。那有没有觉得说他在装，还是挺放松的，蛮好的。我觉得今天2个人都挺好的，完全出场。想在音乐节用最美的一面见自己的 idol， 我们推荐这样的一个打卡点，Jump Beauty。在这里呢，我们可以先用手机扫这个2维码，去免费的体验一个编发。有哪些内容呢？来，我给大家看一下啊。可以看到它有5种不同颜色的妆容，如果你想跟你的 idol 亲切互动的话，可以换上一个应援色。然后呢，这边是可以选的发饰的类型，鬼马蝎子辫、活力女团辫、嘻哈龙须辫，还有赛博流萤辫。哇，看起来好酷！我准备试一下。Hello， 小姐姐是我们这边的工作人员吗？你可不可以给我们介绍一下你头上的这个发型？我现在头上扎的是我们这个活力女团辫。它有什么设计的寓意吗？跟我们的音乐节主题比较符合吧，就是比较的青春活力，然后也能展现这个女生的魅力。我感觉今天我们的打卡时间非常紧张，我可能没有时间在这边体验编发了。我看你头上戴了2个很漂亮的小卡子，可不可以帮我也卡一个？好。导师们都一脸欣慰。这个呢是我们的古诗发夹，小荷才露尖尖角，脚有蜻蜓立上头的一个古诗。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把古诗戴在头上。哇，不仅能把音乐戴在头上，还可以把古诗戴在头上。哇！来看一下我的音乐节最新妆造，提升了质感。古诗真挺有质感的。好了，在这边美美的体验过之后呢，我们去奔赴我们的下一站。稍等，
等我取一下道具。哇哦！哎，只要我不在乎，就没有人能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就没有人能伤害我。真的是很卖力，是我也真的是那种老实人豁出去的感觉。而且除了这个之外呢，其实还有一个非常神秘的小互动，就是哇，我们来看一下，它这边有好多粉丝给自己家的哥哥，然后给喜欢的偶像写的是爱的牌。你看，跟我们机场的设计非常的一致啊，它是一个登机牌的这样的一种设计。那我就把这一张登机牌留给所有舞台上的闪光的人。我们期待在这2天时间里看到大家更加精彩的舞台，也希望大家喜欢的老师们可以在未来的日子里也一路闪光，登上情绪的飞机。这一次我们的情绪主题是爱，那么接下来我们的情绪旅程会到哪一站呢？走，我们的旅途继续。既然已经来到了机场，那不坐一下飞机好像有一点不讲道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坐飞机。大家介绍一下啊，我身后的这些都是腾讯视频的动漫的 IP 们，大家可以来一个特写看一看有没有你们喜欢的推。感觉这次 Jump Park 音乐市集总体的一个主打的就是都不白来，无论你是动漫的粉丝、综艺的粉丝，还是电视剧剧集的粉丝，这里都可以有你非常喜欢的互动。比如说刚刚播出的《诡秘之主》的13集的连续剧，就在这里有一个它的这个摆台。摆台的这个设计呢，就是故事开始的时候，克莱恩家的那一张办公桌是一切精彩开始的地方。那么来到我们的身后，这边是仙妮的摆台，是一个非常古风的设计。哦，仙妮。现在我们在的就是毛血旺的摊位，然后有没有特别喜欢看毛血旺的小伙伴？我们可以在屏幕里扣一个1。这个是我们的毛毛，为什么毛毛是这个样子的？毛毛？为什么呀？为什么呀？为什么呀？要不我们猜一猜吧？猜一猜。来把你们的猜测打在弹幕上。如果你说的足够古怪，我们会现场告诉毛不易老师的。特别像做一个旅游节目。就之前他每次面对镜头的时候，其实他有一种很强烈的我在面对镜头的感觉，他没有那么放松和忘我。哇，我好像看到了老熟人哎，我们去打个招呼。嘿，果然是老朋友，又来了，站位都没变。哦，是 offer 6的2位学姐，学姐们好。你好。哦，姐姐比节目里面好看好多呀，真的真的。但是我不知道是因为现场的氛围本身就很放松，还是因为他真的有自己意识到这一点，并且不断在提升，就让人感觉也还挺舒适的。太棒了！墨镜戴上，酷酷的，好漂亮！就从观众的观感来说，状态和造型让我觉得他挺合适做这个的。不错不错不错。那么现在呢，我们来到了故事的起点——情绪的信号站，让我们再次沉浸地感受一下这座机场。现在呢，我们可以看到后面，在机场的航站楼旁边 ，Open Day 的舞台已经开始燃起来了。我在这里也期待跟大家一起，随着飞机的起飞降落，享受到更多的情绪。它的设计是很完整的那种设计，首尾呼应，对，最后用心设计了，把它递到舞台上去。对。我们就在这个快乐的歌曲中一起结束今天的情绪旅程。飞机降落啦，各位旅客，请系好你们的安全带，收集小书板，我们一起去奔赴下一程。只要我不在乎，就没有什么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什么能伤害我。只要我不在乎。洗脑了一些。摄像大哥立刻理解了，他要结束了，摇开。哎呀，摄像大哥是明白人，可以。顺着情绪之流，很自然，不容易，诗文。结束了吗？好，不错。挺好，真挺好的，我觉得比我想象的好多了。走啦，哥，新哥走。来了。好。
韵林来了。好，欢迎各位继续回到我们腾讯视频 Jump Park 音乐嘉年华的活动现场，我是小溪。大家好，我是韵林，又见面了。欢迎各位，接下来聚焦我们女性职场生存和成长的现代都市剧。她的生存之道，有请掌声欢迎他们登场，欢迎。哦，这跟我种草了好多腾讯的剧啊，我觉得有好多腾讯的剧和动漫回去就可以刷起来了。伴随着我们的 Jump Park 的音乐大巴士哈，来到了我们的现场了。哦，首先登场的是导演李梦乔，欢迎，欢迎。然后是咱们的大超，CC， 哇，还有我们的开朗，欢迎四位，欢迎，潇洒的往前走。天哪，现在女生腿都好长啊！我们一起到中间定点 pose 一下，好不好？来，3、2、1。好养眼的剧组哈！好了，太养眼了。我们赶紧邀请各位主创们和我们现场以及收看直播的朋友们先来打个招呼，好不好？导演您先来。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生存之道》的导演李梦乔。欢迎欢迎李导。好，我们的 CC。Hello， 大家好，我在他的《生存之道》里面饰演的是唐双双，我是宋妍霏 CC。哇哦，尖叫！欢迎 CC， 也欢迎戏里边的那个唐双双哈。接下来是咱们超超。大家好，我是牛超，我在他的《生存之道》里扮演的是汪洋。开朗来。大家好，我是何开朗，我在他的《生存之道》里面扮演何光远。欢迎四位。那我特别好奇，就是几位在这个之前的这个剧情当中，有没有什么觉得特别精彩的一些故事点，可以给我们分享一下的？我就记得，反正每天拍的时候特别欢乐，特别开心。然后，包括因为我们其实现场一直有一个美食指导在，然后每一道菜真的好好吃。然后我记得最后在开面店的那场戏，然后有一个面叫28酱面，然后我吃了2大碗，太好吃，就是现场真的是大家就是边拍然后在边做，所以每个人其实都吃了很多，我记得。就总结一下喜欢吃的剧情，非常好吃。那我们的开朗呢？也是那个现场，因为那个道具特别好吃，然后我们就经常吃那个道具。所以后来就是有那个我们的工作人员在那个道具的食物上贴了一层，不要再吃道具了，拍不够拍了。我发现我们这是一个吃货剧组啊，是不是？就是难忘的剧情都是喜欢吃的，毕竟跟美食有关系哈。对。好的，那我们知道，就我们4位都是在这肢体上有一点天赋，是不是？给粉丝秀一段好不好？是要唱跳了呀！来到音乐的舞台上，一定要给我们带点这个惊喜嘛哈！好，想看吗？想看。老师给个音乐，3、2、1，开始，可以自由的律动起来啊。Popping， 这俩是排过呀。这是一个 popping 里最适合起舞的一个动作。哦，是吗？对对，他们练舞的人会有这个默契。Wave， 哇！钱林老师，您还有印象吗？咱们加油团也有过一段 wave， 那是同一回事儿。我们早退舞的时候也 wave 过一下。咱那是触电，人才叫 wave。咱们是 shake。来，哇！特别棒，特别棒，好不好看？哇，厉害啊，厉害厉害厉害！牛牛牛牛牛牛，再来一个。来，牛超，我们单独来一段好不好？有机会，有机会哈！有机会是什么机会？想看吗？那我们牛超先跳一段好不好？我感觉我们的观众朋友们特别的期待此时此刻。哎呀，一把抢过麦，这个好跳了，可以。对。韵林能根据现场的反馈去灵活调整，这个很好，尤其是现场主持人就是要随机应变。哎呦，哎，太棒！3、2、1，音乐起！哦，有点 solo 来了。哟，这绝对是这绝对专业的，太专业了。
欢呼声！哇！牛，好不好看？哇哦，可以，能够看得出来，孩子们都是在用自己的方式去努力带动现场气氛，让每个来到音乐节的观众能够感到发自内心的快乐。然后呢，我们一起来通过接歌的方式来迎接我们最后的一次互动。那我们下个路口见，跟大家一起来唱。哦，要来了呀！陈真老师要唱。会吗？来，我们一起唱。这歌不是要开唱了吧？天还不算拥挤，一大片飞机碰巧也落地。终于唱到了。暖杯巧克力。还行。最后这个字回来了。对。就转动滴滴答，小小时差滴滴答，我早茶月光洒在你头发。秒针的花滴滴答，计时交叉滴滴答，下个路口再见。难听。我们一起来好不好？你们一起，3、2、1，开始。我街头散步，偷偷喘口气。伦敦叹息，轻你深呼吸。王玉彻底放开了，疯了。你们听了大张伟老师的歌了吗？你们想不想再唱一次《万物盛开法则》？想不想？好，那我们播放《万物盛开法则》。哦，可以啊，观众的反应很大。他跳起来。大老师的歌太适合音乐节了，对，又有氛围，又有互动，又特别嗨。王玉的演唱会太牛了，出道即巅峰。演唱会，让大家用最热烈的激情，让大家喊出他们出场。来，3、2、1。欢迎令人心动的2期的3位老师，欢迎。哎呦，老师们上来了。那现场反起，太棒了！有没有白老师的粉丝？有。看到我有这么多的粉丝，我实在是太开心啦！变身吧。只要我不在乎，就没什么能伤害你们。思文也过来嗨了，太棒了！此处应该有 keyboard 经典音乐，观众的掌声就是最好的音乐，好不好？给我们一点掌声，好不好？谢谢你们来到 Open Day 的现场。铃响一样的芬芳，在狱中哀怨又彷徨。懂不懂？全程看着我，像在对我表白似的，真的，我都给整的心花怒放了。中。那想问一下3位老师，这一季的 offer 跟我们往期的 offer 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就是其实大家看了这个节目之后，就会感觉到做主持人不是像我们想象的这么简单啊，觉得是一个年轻人漂漂亮亮拿起话筒就能说话就可以做主持人，真的不是。对。其实，在镜头前，你的每一点都会被无限的放大，优点和缺点都会被放大。就看完之后，其实连我自己都会有这种感觉，就是做了这么多年的主持人，其实我会觉得很多事情是理所当然、习以为常。但是做了这个节目之后，忽然发现这个职业还真是有一点光环。看到这些孩子，就好像是看到了年轻时候的自己。真好，好美好，真的好美。然后就会想起，哎呀，你一路走来也是有这么多前辈老师带着你，然后有这么多导演组托举你到了今天，所以就会有种感觉，是时候该托举年轻人了。最后我们谢谢各位老师带给我们的精彩，好不好？谢谢各位，拜拜。青岛的任务就全体收官了，收官了。收到。要不要晚上先吃碗海肠捞饭？真的？真的吗？有海肠捞饭吃吗？
哎，还是没有那几句话。这让我们猜的3句话不在今天啊。没事，我们就带着这个悬念，只能说朋友们宰了。那肯定最后那个导师一起揭晓。对，最后肯定有一轮大的复盘，每个人点评的时候会提到。妈呀，好好奇。刚刚我们看到了青岛的第2天，青岛的第2天又不一样了。诗文的状态也是我们之前在镜头里没有看到过的，他努力的松弛和自然了起来，而且至少显得是能够把大家带入进来的。我觉得这个看着感觉很为他开心。但是这个松弛感的部分，我们会觉得诗文跟朗子虽然前后2天在同一个位置上出现，但2个人的松弛感还确实有一种性质上的差别。我确实也很好奇，在你们平时包括工作当中，会认为松弛感是一个先天的礼物，还是可以后天修炼的？我觉得肯定是后天能练的，因为我就特别明显，我以前是一个特别害怕面对那些权威的人。那你第一次看到张泉灵老师的时候，感觉就是我那么帅。我要是以前碰到张泉灵老师，我肯定就会特别紧张，毕恭毕敬，然后看泉灵老师的眼光就会就是以最礼貌的方式跟泉灵老师交流。那为什么现在不礼貌了？因为我发现泉灵老师他可以接纳我的不礼貌。哇，你太会捧人了！我接到过的最高礼赞了，这已经是真的。因为我觉得是像松弛感、自信、勇敢这种词儿，你不要去想它，因为它这个东西是一个标准，我们往往是拿这个标准来验证自己没做到的时候。你从来没有说我做到松弛感的时候说我今天真松弛啊，你很少有拿这个词儿来表扬自己。你会发现你经常会用这种好词儿来标准来要求自己，来约束自己，而不是过来表扬自己。所以说我经常会觉得，当你想练成这种好词儿的时候，一定要忘记这个好词儿，因为松弛感它是没有一个界限的，它不是说有一个标准，到这儿它就是你就松弛了，它可能在这儿也是松弛，在这儿也是松弛，所以你没办法说拿这个词儿来要求自己，说我有没有松弛感，我会不会松弛。去目标化的，而且它是情境的，在有些情境里，比如说，我觉得你就是让子琪很松弛的一种情境，就是你一出现的时候，其实很多人就开始就会不由自主的松弛起来。其实你已经是能够给大家带来松弛的这个触发机制。哎呀，你看，所以说后天怎么练，多跟我在一块录节目。关键点就在这儿啊。俊林呢？啊？你看不松弛了，快俊林，松弛，快！哦，我要想想怎么松弛。啊，我也是认为是松弛感是可以后天训练出来的，通过每一次不断的试错和调整，是可以找到那个度的。就像我主持的话，其实或多或少最开始都会有那个紧张的感觉的。我认为那个紧张是一个很宝贵的经历，就是因为你非常重视它，你非常珍惜这一次的机会，然后这一次的机会可能是一个你以前从来不敢想，但是你突然有一天你就站到那个舞台上面去，所以你会对于自己会有那种很高的要求。我认为这是一件好事。有些时候紧张带来的那种感觉，会让自己大脑更加高速的运转，然后也会减少这个出错的概率。是的。我认为就是有了这样的经历之后，你可以去回看自己当时的那个表演的整个过程，然后你再通过你自己回看之后，不断的进行调整，然后也不断的适应这样子不同的场合，然后来慢慢的找到一个自己在台上感受到舒服的状态，然后观众也感觉舒服的状态。我就觉得这样慢慢的你就能够培养出那样子的，就是观众评价的松弛感。我其实就是如果拿这个短片里就是主持人这个职业来说的话，就我认为松弛感不太应该是个目标。我要去追逐，我要松弛。我觉得这个松弛感来源于就是你不断的成长和磨练之后，对自己专业底气的一种提升之后，一种伴随性的收益。比如说我们刚刚说那个暖场的那个玉哥，你说他为什么松弛？你说他是在追求松弛，我明天一定要松弛？不是，是因为他对这个场合已经游刃有余了，他对这个场合和对自己的专业已经有了一定的心里有数了，觉得我可以有的放矢了，所以他伴随性的产生了一种状态叫做松弛感。所以我觉得如果你就是把松弛感当做就是主持人要追求的一种目标，我觉得有点奇怪的。你就自然而然到那儿了，你就会伴随着收益到这个的。是的，但这可能需要经验积淀。我觉得松弛感可能更多是，不害怕。你像大家经常说上台会有一些紧张什么，但是你发现2岁或3岁那种小朋友，你让他上去唱歌，其实
他一点都不紧张。是因为他不在意台下人对我的看法。那其实我觉得就是还是自信吧，自信，然后随着慢慢经验的丰富，可能会更多的允许自己犯错。小时候是不知道会犯错，然后长大后允许自己犯错，然后就慢慢就松下来。这也是松弛感，怎么跟这个世界的眼光相处，怎么去和解这件事儿，确实是挺难的。而且另外还有一点就是，当冯林师姐在现场刷直播，因为是直播嘛，直播就有弹幕就有评论，它是直接能刷到的。我猜孩子们在现场也会看。我觉得自己好容易正式的出了一次镜，大家到底怎么评价呀，也是会看的。比如说我们凹粉就会在我们节目播出的时候发弹幕，所有的这些对每一个人的评价都会看到。大家看到自己被人讨论的时候会是什么感觉？那它会扰动到你的感觉吗？好评、差评，甚至恶评？老会了，我觉得。我第一次当时上完那个脱口秀节目，那个时候就是属于那种你会上瘾似的去看那些评论，因为第一次表现挺好的，太好了。对，所以说你会上瘾，因为你会突然发现你多了很多，你不知道在哪儿人给你带来的那种善意和鼓励，就那个东西就是很神奇，他们跟你没有任何关系，他们就单纯看了你在这儿表演过来给了你一个鼓励，这个鼓励就是很纯粹的，是很就基于你在这儿表现给的，所以说它就不带有任何其他色彩嘛，就你也相信他一定发自真心的嘛，所以那个时候真的就是非常的被这个东西给上头，对，上头就是上瘾那种，就是因为你会感受到这个被这个带来巨大的那个情绪力量。那你会在比如说社交媒体上搜自己的名字吗？作为关键词，然后看大家对你的这种评论？会啊，我之前刚开始的时候搜的多，但发现有了恶评之后搜的就少了。好真实，太真实了。那你这个心态也会有这样的转变吗？会有呀。当你需要说服自己说我不要在乎这些恶评的时候，你一定也在说服自己，我同时也不要在乎那些好评，因为你如果在乎好评的话，你必然会在乎恶评；你要在乎恶评，你也必然会在乎好评，这是一个必须的一个过程。那你现在进入到哪个阶段？我现在就是属于那种，就是你要看那些评价，哪些评价能够帮助你变得更好一点吧。有养分的、有营养的评价。对，就是你不要让它影响你的心情了，就更多的是知道大家现在对你的认知，以及大家现在看待这件事情的认知会是什么样，你更多的是从这个角度去评判了。有则改之，无则加勉。俊林呢？我跟志胜老师还是我觉得都很像吧，就是好评和恶评吧，对于我来说心情的影响也不会很大了。但是也会去看一下大家对于这个整个舞台的一些评价，对。但是单纯如果说，可能一个恶评或者一个好评，这样当然好评我会很开心，非常开心。是恶评我就说你不懂。需要这样一点抵御力，内心足够硬。对，就对我的那个情绪的影响倒是不太大了。但是我就是会去考虑，就是说我下一步应该怎么样去做，去进行什么样的尝试和突破，这个是我考虑的更多的问题。如果大家伙特别想听的下一首歌，跟你内心特别想唱的下一首歌，正好是两个方向，你会倾向于坚持哪边？我会做很久的纠结，真的。你下次就唱串烧，只唱串烧。子琪呢？刚才志胜说，就每个人都会在你会吗？你会网上搜？我不太搜，现在就是我刚出道那一阵子，可能播第一部戏的时候，我有去搜一下自己，但是后来我就基本没有做过这个动作。那有个转折点时刻吗？就什么时候开始就少了？也没有个特别明显的转折点，就是我觉得无论我做再好，也不会所有人都喜欢我。网上就是哪怕有一些对你负面评价也好，或者说攻击你的也好，他其实了解的只是可能不完整的我，或者一个片面的我。我评论别人不好的时候，也可能我了解不是完整的他。他都了解你不完整，你还去跟他在乎他说的话干嘛呀？哇，这个大智慧太好了！就每个人其实都有一段时间想收获整个世界的喜欢，就觉得我竭尽全力，我这么如此优秀，每个人应该都看到我的好。就你刚才那一句是特重要的一课，但不是每个人都能特别
好的把这一刻修炼到，就你突然有一天意识到受众是多么的多元，总有特别喜欢你的人，但总有同样哪怕是一模一样的一个点，也会让很多人很不爽的。就是我们要做的就是让喜欢你的人更喜欢，讨厌你的人就去你的。他说的是你不懂，你说的是去你的啊！每个人一句真言。我说的是我爱你们，你最假。哎，乐言之前刚刚上《心动的信号》的时候，然后那个时候第一次出圈，那一下的那个速度之快，我觉得对于每个普通的人来说不一定能够承受得了。但那3天我断网了，自己跟自己断的。对，因为我是被骂上热搜的嘛。啊？但是当时是因为有一些小事件，可能是基于我职业的一个反应。因为之前我们一直做主持人，就是作为一个绿叶在旁边，然后上了《心动》之后，就成为了一个好像有点主角那种意思的感觉的一个角色。然后刚开播的时候那段时间，其实是会经常搜的，就当然会看到一些评论啊什么，看到开心那就很开心嘛。然后那个事件爆发了之后呢，我其实有一些预感，然后我就提前跟单位请了5天的假。我那3天我就直接断网。想起来了，对，这一说我想起来了，因为明哥当时好像还我还给你发了消息，对，然后我断网了之后我觉得得益于我这个做媒体人的这个职业素养，就大概知道会发生什么事情，然后那3天我就完全的信息闭塞的状态，对，然后后面就慢慢的事情就平息下去了，然后现在也有了很多。如果你断网了之后反而发酵了，你又不知道该怎么办呀？发呗。对，发呗，情绪稳定。就是我觉得真的说的特别对，发呗，就发呗，那你能怎么样呢？你现在冲出来说吗？就是相信你的人会一直相信你，不相信你的人只会觉得你百口莫辩。对，他说非常有道，而且每一次出来再多说一句，就会成为全新的靶子。对，然后浪值会越来越高，这个海啸似的。对，当时就靠明哥给我寄那本书撑过来。好家伙，哪本书我也需要撑一撑。此处还有植入呢。植入有。大家要不要去上海书展？我们看一下那个到底是哪本书呢？湖南教育出版社的。来，哥哥看我这个给你弄好广告位了。这本书名字叫《有聊》。有聊，大家。但是当时确实是听了很多播客，然后也看了很多书，然后就没有太管互联网上的事情，然后就过来了。然后后面就发现其实也没有什么。对，老师们肯定都比我见的大风大浪多了。然后现在你那个力道太足了，太猛了，那个时候千钧之力。对，但是我就觉得，因为自己做媒体嘛，然后其实像子琪说的，很多人对你的了解只是源于那几秒钟的一个切片，但这个切片不能代表完整的你。哎，这件事真是我觉得是违背我们这个物种本能的。就人类是个群居物种，我们肯定会在意周边人的评价，但是我们脑容量是150个人。对，就是我们只能在一个150人的群体里，我们的大脑接纳150个人对我们的视线评价，我们去做出反馈，这是我们这个物种的生物意义上的极限。但是媒介是一个放大器，可能一夜之间有150万人的声音进来，这对这个物种是毁灭性的。我们会有很多的波动，我们到底该怎么看待外部的眼光？所以有的时候会在意，又会不在意。但这个世界就是这样的，所以才有了观察类节目。你听我们这个节目的名字，叫演播室观察类综艺。他们在里面，我们看着他们，我们在给出我们的评价，这也是一种视线。弹幕看着我们，在给出评价，还有很多弹幕看着弹幕，给出弹幕的评价，评论开始给评论的评价。我们活在一个嵌套的被观察的世界里，这没办法，每个人都成为警官，我们必须得学会一步一步的学会怎么去跟这么多眼光凝结而成的这些语词去相处。孩子们已经开始经历了，在他们最初在主持这个祈祷演唱会的时候，已经看到了些许评价，但是我觉得真正大量的评价蜂拥而至，是我们节目播出的时候，每一期孩子们的一点一滴的表现，在舞台上就被那么多视线去把每一个动作揉碎了、掰开了审视。我觉得不是每一个人类能够经得住这样的审视，但这也是代价。孩子们已经走到这条路上了。就是当你在这么多眼神里被这种浪扑过之后，一定要记得以下这句话，因为渴望就可能，心动就发生。本节目由酷爽带感点燃无限渴望的百事可乐冠名播出，不管他们说什么，你们要百事可乐。另外呢，怎么可乐呢？其实也很简单，因为你购物、外卖、旅行就上淘宝，万能的淘宝天天有优惠，纵享衣食住行、吃喝玩乐。到这儿为止的我们倒数第2期的观察也就告一段落。观察和评论的力量是很大的，希望大家多多包涵。
谢谢大家的陪伴，我们走到了第9期，下一期是我们最后一期。第一，我们的灯能不能亮？下一期揭晓。第二 ，offer 发给谁？下一期揭晓。第三，发几个 offer？ 说的是一个，但是不知道，真不知道。一切皆有可能，一切皆有可能，但最后也可能就是一个，谁知道呢？下一期一切就会揭晓，下期见，拜拜，拜拜。